很厉害的日本职人魂的面包师傅。没错，他也是我其中一个想硬就硬的那个病人。而且他真的，他不止肌肉硬，房事方面也是真的想硬就硬啊。他本来就是食伟爱健康的忠实的听众，然后他就看完之后，他就下定决心说：“哎，我一定要找医生来治疗。”他在治疗了大概一个多月之后回来，很兴奋跟我说：“医生，我完全不一样了，我完全不一样。”我就说：“哪里不一样？”他说：“我现在跟你说，我可以拿20公斤的面粉一次上五楼，一点都不喘。医生这还不是最厉害的，我揉完一天的面团，做完所有事情之后，我还非常的有活力，可以去运动。他后来的肌肉就长得非常的漂亮。我现在跟我老婆的那方面。”他说哇，好到跟年轻的时候一样。他说连老婆都很害羞的跟他说，哎呀，你不一样了耶，有病不要紧。对，然后他就说，医生，我真的很感谢有这个节目跟有你，让我重回年轻的时候的样子。然后他说，医生，你在节目上面聊都不害羞了，我为什么要害羞？对啊，我们女生都不害羞了。对，他说，哎，你们都不害羞，我为什么要害羞？你们是解决我的问题啊。我就说哇，我觉得你真的超乐观超正向。病人有时候你来，你跟他说，哎呀，你的睾固酮可能不足，他会跟你说睾什么酮，他会听不太懂。我就会拿起我的手机，我跟他说，睾固酮就是你男生的电力。如果你睾固酮低下，就跟我的手机早上起来我没有充电，这个手机只有20%、30%，怎么足以应付我今天的所有的工作？病人马上就秒懂。哦，原来睾固酮代表就是我男生一整天的电力。白沙屯的妈祖绕境大甲妈啦，哈，这嘛是和泌尿科有关系呢。你是有去算过命还是什么？问过什么紫微说那个时辰打下去你会这病变久吧？他说不是啦，医生你误会了，因为我要去参加绕境。Hello， 大家好，我是诗伟，欢迎收看诗伟爱健康的节目。节目一开始呢，先邀请大家动动手指头，赶快帮我们订阅、按赞、分享以及开启小铃铛，订阅两性密码频道。每个礼拜一、三、五的晚上10点呢，都有非常精彩的泌尿科影片陪伴着大家。今天邀请到的是大家期待很久、点亮了很多男生光明灯的，欢迎的是高雄的萧素娟医师。医师你好，诗伟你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到底是应该要叫你田馥甄，还是要叫你许兰？其实这个真的都有病人说，就是其实还有病人说长得像田丽啊、陈美凤啊，或者是也有说像黑木瞳的啦。其实这几个失乐园，对，我这样会不会透露出我们的年纪？会会会。所以当下我就说，黑木瞳，我想一下哦。其实心里默默的就知道他是谁了。好，可是他刚刚讲的那一些都是超级大美女、啊。对呀、啊，其实我心里蛮开心的啦，因为在他们那个年代，那个真的是他们的女神啊。好，阿姆官哈，喜上哪一个美女哈，那个萧素娟医师都会点到你的光明灯。我刚刚讲说，下次你前面摆一个什么香油什么，就是请添加香油钱的那个，来做慈善事业好了。心诚则灵，对对对，好。而且萧素娟医师呢，有好多的粉丝哦，我们要跟你的那个什么。管理员伯伯打声招呼。对，真的，哎，大哥你好，如果就是你还有看到这一集的话，因为就是有一次我就是要去领包裹，然后就在签名的时候，大哥就很兴奋的偷偷跟我说，我有看到你在诗伟爱健康的节目哦，我是诗伟爱健康的忠实粉丝。我那天看到的时候我还想说啊，真的是我认识的那个萧医师嘛，然后我就说对对对，就是你认识的萧医师。你是怎样，你平常是完全毫不打扮是不是？对，我完全毫不打扮，然后就是一副素人，然后头发又乱夹，然后又穿着睡衣，然后就是很邋遢的走下去，所以他就说哎，可是你在节目上真的很漂亮，就女神啊。对，就女神，我都平常太邋遢了。好，我们讲到女神呢，就要来跟大家讲一讲啊，最近呢在这个季节呢有非常多的像什么白沙屯的妈祖绕境大甲妈啦，我跟你说这也是和泌尿科有关系呢。对，因为最近我就发现，哎，奇怪，以前哦不会乖乖回诊来就是补充睾固酮的病人，就是有一群睾固酮低下的病人啊，怎么在过年的那个前后啊，全部都跑回来了，然后都很开心的说，哎，医生，我今天哦，或者是什么几点的时候，我一定要打到针，然后我想说。哎，什么时候连打睾固酮的针都要算时辰了？他那个是补充男性荷尔蒙。对对对，就是他们之前就已经被我们可能给他做问卷，然后有抽血，然后问了一些症状，确定就是睾固酮低下，然后有帮他再做一些规则的睾固酮的那个补充疗法。但是有时候病人会因为忙碌，那他可能没有办法规则的回来，就是就诊让你打针。那当然有一些剂型是他可以带回去自己用的啦，但有些病人还是比较习惯打针的剂型啦。那他就算好特定的时候说，医生，我跟你说，我这一针打完。
完之后下一针啊，我就是要哪一天的几点在打针。我就说为什么是有算时程哦？你有算过？我就说你有，你是有去算过命还是什么？问过什么紫微说那个时辰打下去你会这病变久吧？他说不是啦，医生你误会了，因为我要去参加绕境，那个绕境要走十几个小时，我知道我容易累，所以我算好打完之后，这样我刚好撑完这整个过程，我会最生龙活虎，我觉得最虔诚，然后也觉得就是自己的体力也最好，不会连累别人啊。哇哇！然后我本来想说，哎，一个病人这样也就算了，结果我那个连续好几个门诊来了好几个男生，都是这个样子，然后我就突然意识到，哦，原来其实泌尿科真的跟很多时事都很有关系耶。是的，好，哎，我们要请萧淑娟医师来跟大家稍微讲一下了，哎，还注射还。就打共诶呢，平常打下去也会有点痛吧？主要其实也不是它很就是针，就是主要是针剂的问题，因为针剂是油性的， oh. 所以打在我们的肌肉里面的时候，病人就会觉得特别的痛， uh-huh. 因为它毕竟一支要撑那么久，所以它一定要有相当的剂量，然后没有办法像疫苗一样只有打一点点进去。对对对，所以那个那支针我其实都会先跟病人说要有点心理准备，其实会蛮痛的。但很多病人跟我说：“哎呦，医生啊，不你讲一下你听啊啦。”对，所以我觉得还是看人啊。有的病人真的哀哀叫，但有的病人说没有啊，没有感觉。当他去参加绕境啦。对对对，就是他还是跟每个人对痛觉的反应不太一样。那有些病人就是他连那个胰岛素的那个空针，小小的那个针，他都觉得很害怕、很痛。所以你拿那一支，他当然就觉得更痛。还没打他就觉得痛了。好，那讲到这个呢，补充男性荷尔蒙的故事呢，我们今天节目当中要跟大家分享。萧淑娟医师昨天晚上超兴奋的跟我说，我一定要讲这个代志，什么什么面包师傅的故事。但我们要保留他的那个，他是哪里人？反正就是一个很厉害的日本职人魂的面包师傅。没错，这个病人的故事哈，非常的励志，所以我有征询过他的意见啦，我就跟他说，我可以在节目上面把你这么励志的故事跟就是跟观众大家分享嘛，就是我希望借由你的分享，然后来抛砖引玉，让更多的病人正视自己的问题，然后愿意出来接受治疗。他就很开心啊，因为我就跟，因为他每次回来都会说，医师，我跟你报告一下，我觉得我最近的进步在哪里。然后他就说，他刚开始的时候啊，因为他说他觉得自己年轻的时候，因为他们那个要揉面团哈，要很大的力劲，因为他很强调他面团的那个 Q 度，所以他是说他的那个肌肉量一定要很够，手工感的，对，没错。然后他因为是跟日本师傅学的，所以他那种日本职人的精神很坚持，他原料要很好，然后呢，面团一定要揉到一定的程度，他才愿意就是让自己的产品出去。所以他后来就觉得说，上了年纪之后，因为他大概五十几岁了，他有意识到自己体力比较退化了，然后再来是工作完之后啊，很容易累啊，但他又知道要运动，但是太累了，我就没有办法运动。然后呢，连运动都觉得累，所以他在那个跟太太的那个房事上面，他也觉得懒懒的提不起劲，我都这么累了，我连做面包都有点问题了，我怎么还有办法跟你行房？所以他就开始觉得哇，再这样下去不是办法。不是重点，重点，你人讲那个我吓一跳，什么爬五层楼是怎么回事？然后他说，因为他本来就是思维爱健康的忠实的听众，然后他就看完之后，他就下定决心说，我一定要找医生来治疗。所以他就来找我看诊，然后呢，我就问完症状之后，然后再帮他抽血，确定他真的有一个睾固酮低下的问题，所以我就跟他说，那我们来开始这个治疗，然后这期间我会配合一些药物的那个辅助疗法，那我希望可以让他重回年轻时候的那个样子。他在治疗了大概一个多月之后回来，很兴奋跟我说，医生，我完全不一样了，我完全不一样。我哪里不一样？哪里不一样？他说，我现在跟你说，我可以拿20公斤的面粉一次上5楼，一点都不喘。然后我就说，所以他家没有楼梯，要不然他家没有电梯，他是那种透天的工作室所以他必须得自己扛那些原料。然后我说20公斤的面粉他说对，他说医生在不是最厉害的，我揉完一天的面团，做完所有事情之后，我还非常的有活力可以去运动。我说哇塞，而且他的运动是做得很，他不是那种什么走走路散散步，不是，他是真的做重训的那样，所以他后来的肌肉就长得非常的漂亮。然后我就说那这样子很好啊，他说医生还不止这样。我说哪还有啊，还有什么？他就说我现在跟我老婆的那方面，他说哇，好到跟年轻的时候一样。他说连老婆都很害羞的跟他说，哎呀，你不一样了耶，有病不要紧。对，然后他就说医生，我真的很感谢，就是有这个节目跟有你帮我，就是让我重回年轻的时候的样子。然后我说你这个故事真的很励志哎。然后他就说，因为他觉得他的人生完全不一样，他现在工作得心应手，然后扛面粉完全不累，运动也不累，而且他会觉得工作跟运动都很开心，然后跟太太的关系也非常的好。我昨天还笑跟萧淑娟医师讲说，你是开安非他命还开什么给他吃？有那么亢奋啊？对，然后那他本身不是啊，我们绝对不是正统药物。对对对。
对，而且你还有讲到还有含那个除了补充睾固酮之外，还有每天补充什么低剂量的西地士啦，是是是、哦、因为我问完之后、欸、我觉得其实他的运动的能力很好，那他可能只是太累跟睾固酮低下，他不是真的有很严重的就是可能勃起的障碍啦，所以我就跟他说哎、欸，我们先用那个就是低剂量长效的西地士帮、欸、你就是复健看看，我觉得说不定这个就会给你带来很好的效果。他说哎、欸，的确效果非常的好啊。嗯，嘿，他也是我其中一个想硬就硬的那个病人而且他真的他不止肌肉硬，他真的是房事方面也是真的很也是真的想硬就硬啊。所以听说他每次来都会跟你说医生我赶快跟你分享我今天又有什么进展。对对 对, 对, 对，我觉得他真的是我非常喜欢的一个病人，因为他非常的正向、嗯、然后他也非常的配合我的治疗、嗯、那再来就是他每次都非常的大方的跟我分享他的进步、嗯、然后他也不会觉得扭捏，他也不会觉得害羞，那他说医生你在节目上面聊都不害羞了，我为什么要害羞对啊，我们女生都不害羞了对，他说、欸、你们都不害羞我为什么要害羞，你们是解决我的问题啊，我就说哇我觉得你真的超乐观超正向，难怪你的治疗会这么有用。 嗯，是，好，所以呢我们这边也要来鼓励一下男性朋友哦，如果呢几岁以上的男性容易会开始出现所谓的睾固酮低下，也就是男性荷尔蒙稍微比较低落，这时候临床上可能有什么样的症状？柯林嘎，这类面包师傅是差不多的哦、嗯。但是其实你知道吗？一点点的补充就可以帮助你精气神完全都不同，是这样吗？是是是是，因为我哈、哦、病人有时候你来，你跟他说，哎呀，你的睾固酮可能不足，他会跟你说搞什么酮，他会听不太懂。对，我就说哦。我简单讲，我就会拿起我的手机，我跟他说，睾固酮就是你男生的电力，你有看到不？我这个手机啊，我讲你的睾固酮拿上高是啊，怕是我讲大意啊。哎呀哎呀，我跳跳。我就会跟他说，你看，如果你睾固酮低下，就跟我的手机早上起来我没有充电，这个手机只有20%、30%，怎么足以应付我今天的所有的工作？如果你今天起来手机的电力就是80%、90%、100%，你今天是不是手机就可以很长时间的工作，而且效率都很好？我说大概就是这样的意思，病人马上就秒懂。哦，原来睾固酮代表就是我男生一整天的电力。那睾固酮低下、啊、这件事情，其实在各个年龄层啊都有可能发生啊。怎么可能？20岁不会？真的，我有遇过，就是真的20出头岁，然后睾固酮抽出来的浓度也很低的。那是想爱过于频繁吗？也没有，就是他可能压力过大。哦，对，比如说他可能刚好处于要大学联考，或者是他刚好失业，反正在一个很极大的压力下就会这个样子。Okay. 那有些病人他们是比如说他可能小时候有隐睾症、他小时候然后就开刀，就一边的睾丸可能就不见了、这个也是有可能的，就是那个来源库存他没搞、对对，因为他的工厂其实大部分是来自于我们的蛋蛋、所以大部分的在年轻的病人就是大部分都是来自于一个压力型的因素了。那有一小部分的人会因为是病毒的感染的关系、那各个年龄层都会有发生、那大部分就跟我们女生的荷尔蒙一样，它会随着年龄逐年会下降，但是就是你下降的幅度如果比别人大，不足以应付你身体所需的时候，你就有可能有睾固酮低下的问题、那大部分常见的症状啊，大概就是第一个他觉得容易累，因为就像我刚刚说的，它是你的电力嘛、你电波搞了一点刚刚搞跳嘛、疲累对啊，但是我最近有一些病人，他们其实真的，我觉得可能我们节目真的做得很好。他们一来就会说：“医生，我没有性欲，我性欲下降。”他们就很不错，他们很有那个认知说，说我性欲下降，容易累，或甚至睡眠有点问题，或者是甚至已经是到性功能受到影响了。他觉得最近好像硬度不是那么满意，或是有点忽软忽硬，甚至是完全就是晨勃也没有了。那他们就很有警觉，就会赶快来说：“医生，我是不是有可能有这个问题？我需不需要来检查一下？”是，好、所以呢，如果你有以上的症状的话呢，请大家千万不要害羞，因为呢，如果你的睾固酮真的不足的话，其实只要抽血检验一下就会知道了嘛，是的，对不对？是的，抽血见真章，该补的就给他补。那个妈祖什么大甲妈祖出魂出神啊，然后或者是你在家里面啊，在不管你是工作上面的表现啊，办公室的表现，房事上的表现都可以一级棒，只要是轻松的经过治疗，都是有机会可以达到的。是的，是的，没错。千万不要害羞哦。好，谢谢大家，拜拜，拜拜。这样我以后再A 杠做五名哟。对对对，唔免唔免以后你即马你 A 杠来做五名，大家去把拢讲哦，我含思维做四个，我是左水溪以南都可以，都可以走得遍。我觉得你可以去选左水溪以南的那个县市长了，是立委吗？我觉得应该是到县市长了，可能首都都可以了。好了，感谢大家的支持了，也欢迎大家呢可以多多的支持我们思维爱健康两性密码节目，谢谢，拜拜，拜拜。
欢迎订阅两性密码频道，同时太阳星全效科贝尔益生菌在中天快点购热卖中。